来个羊头啊，把上巴拉这个羊头给他吃了。哎呀，你可以画个眼妆啊，嗯呐，画个眼妆。但是我不想化妆，因为我懒。我开播之前我都是比较懒的，就是怎么方便怎么来，要不然我也不可能做双眼皮。我以前没有双眼皮的时候，我得化妆。小眼圆乎乎的多好看呀！有钱我就整，没钱我就不整，老铁。 啊，咱们有钱就整，没钱就不整，是不是？挣着钱，谁想看我吃羊眼珠子来着？点点小红心啊，待会儿再开个羊脑，嘎嘎好吃，把肉给它掰一掰。衣服好看呀，衣服是呃两两个月之前买的了，提前买的。我想夏天穿着小裙子好看，瘦瘦的美美的好看。 来个羊头，嗯，吃个大羊头。啊，你你还没搬家呢？没呢，我们家没人没人帮我搬，我爹我妈白天去送货，晚上回来帮我直播。房子是租租完了，钱也给了，就是没往里边搬，就是没时间，腾不出时间来。 妈呀，这羊皮啥呀？来个羊眼珠子，扣个羊眼珠子。哎，扣个羊眼珠子七七八，把这个羊眼珠子里边这个黑圈圈给它抠出来。嗯，弄点我这个蘸料。货拉拉帮啊，这个我家有车，老铁，再扣个羊眼珠子。 我家有车，哎呀，再扣个羊眼珠子啊！我得让我爹再给我准备点新的食材，他老是不给我弄，老是糊弄我，那糊弄我能行吗？直播不行啊，直播不能糊弄啊，老铁们。哎呀，我家有货车，老铁没时间搬就是，开个羊脑吧。 给我上个肘子呗，上个大肘子，给我上个大肘子，谢谢。掰个羊脑，双眼皮在哪做的？ 双眼皮在那个之前工作的时候做的，没在北京。我在北京做双眼皮，嗯，那个时候没做，因为我在外地干那个打工呢。好像没熟啊，不是不是，我爸放豆腐乳了。我爸怕豆腐乳瞎了，瞎给我搞，给我放豆腐乳。老爹，过来帮我开个羊脑，开个羊脑。好。 老师老爹，你是我的老爹，<laughs> 你家有矿、啊，天天这么造，吃播都都都是老铁，这都是投资、啊。来开个养老，来来吧老弟，开个养脑老个养脑啊，给观众老爷们开个养老。你、哎哎、好，咱，你好。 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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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开了，开个羊脑啊！在北京人都有矿，不一定，老铁，机会多是多，但是不一定每个人都混的特别好。我家混的也一般，我爸爸妈妈说实话，我也不是樊胜美，我爸妈也不用我去养，我弟弟妹妹也都挺听话的。在我没有干吃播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全款在北京三环买了一套房子，他们比我有钱。 我父母是很善良的，他们现在帮我直播就是为了给我攒钱。你说实话，与其父母给我不如我自己去挣。我爹我妈很聪明的老铁，他们能在北京干二三十年的买卖，两个人的商业头脑是很厉害的。看，养脑。哎呀，妈给我拿个啥？我包包个包个包个好吃的。你不给你包，嗯。 这个羊脑我得拿勺子垮着吃，拿个小勺，有食欲啊，还行吧。羊脑本来就挺好吃的，给它放点料汁儿啊。羊的脑子给它挖出来，这个脑子有点小，好，羊脑花，嗯。 哎呀，哎呀，这个脑子，我把他的前世今生都给吸走嗯，端走吧，老爹，换个手套。我姓什么呀？我姓陈，老铁，我姓陈，耳东陈。 我叫陈子怡、嗯，擦一擦，喝口水。来，有没有刚刚没有看到我无美颜的？有没有？给你们关个美颜行不行？哎，没，再给你们关个美颜。哎呀，你也心疼，不用心疼老铁，你们不用心疼莹莹，这个是莹莹的工作。 我每天这么吃，我有钱赚，对吧？如果我每天这么吃，我我收入都没有，那你们应该心疼我了。别关了，关吧，老铁们，关美颜行不行？给你们关个小美颜。嗯、哎呀，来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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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,来个那个啥，来个来个,来个海带，来个海带，来我吃，这次我吃。哎呀，好，这边拿走，老弟，这都拿走。 来一个米饭有吗？来个米饭、啊，这拿走，这拿走。哎哎哎哎哎！哎呀，给我㧟一勺米饭，一勺就行。哎，发型好看、啊，谢谢。 直接包米饭呢，嗯呐、啊，包米饭放点这个鸡蛋酱，好，哎呀，必须得给自己整块大的。你们俩谁还吃？谁还吃得动？吃不动了，吃不动我来吃了啊。好、啊，嗯，还能吃吗，老爹？啊，还能吃吗？要不你看着我吃，嗯。 嗯，我看你吃行啊？什么行？嗯，来，嗯，看着我吃吧。好，你别吃了，让我吃，我让你看着我吃。海带煮吗？海带不用煮，泡完就行了。洗洗。嗯，我今天吃百香果倒牙了，那我上次吃百香果候，你得你得跟我抢。好嘞，百香果太酸了，酸的我倒牙。你都倒。